和网恋对象分手后，我孕吐了，碰巧爸妈安排了豪门相亲，我只能挺着孕肚去见冤大头。四目相对，我愣住了。3个月前他跟我表白的时候，也没人告诉我他是故事掌权人啊。大家好，开始今天的分享之前，希望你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内容。我网恋了一个男朋友，名叫顾池。恋爱以来，我们打过不少次电话，但是从来没有打过视频。我之前不确定对方身份，又怕对方知道我的条件会自卑，就隐藏身份告诉他说我是酒店前台。偶然得知他和我同在是生活，我提出想见一面。我终究还是问出了那个一直想知道的问题：你做什么工作的呀？电话那头，顾池沉默了2秒，淡淡开口：外卖员。外卖员，那岂不是要每天在大太阳底下工作，又辛苦，工资又不高？我更心疼了，忙安慰他：没事，咱们大差不差，我月薪还没你多。听我这么说，我明显感觉到他说话的语气都轻松了起来。我突然很庆幸，还好我之前给他说我是前台，不然他在我面前还不得自卑死啊。我们约好了第2天在时代广场见面。见面前，我还刻意去服装店买了一套全身上下不超过100块的衣服，然后骑着临时买的电瓶车去赴约。电瓶车也是我才学会的，我骑得歪歪扭扭，好几次还差点摔倒。不过还好，我及时到了约定的地点，把车停好后，我看了眼停在广场边上的布加迪黑夜之声，忍不住啧啧2声。这款车全球限量1台，我当初都没抢到，没想到在这儿看到了。果然是有钱人真多。我视线在那辆车上流连了好一会儿，才进了广场，一眼就看到了侧对着我站的板板正正的男人。我远远地打量他，一身休闲装，和他描述的一样，是顾池没错了。我和顾池2个月前在游戏中认识，他是我对手，一点也不懂得怜香惜玉，一枪爆头，爆了我不知道多少次。那一场结束下来，我去私信他控诉他，他也有点不好意思。我第1次玩，不懂规则，我晋升，巧了不是，我也第1次玩，闲得没事干，第1次玩被打成这个熊样。后来我们2个莫名其妙的就这么加了微信，聊了起来，聊了一段时间，他和我表白，在一起一段时间，然后我和他提出见面。意识回笼，我拍了拍自己的脸蛋，放轻步子走过去，拍了下他的肩膀。他回头看到我愣了一下，然后一抹红晕爬上了他的耳间。我乐了，哟，这孩子还挺纯情的。不过有一说一，他长得可真绝，目测身高1.85米，眉眼冷俏，他的面部线条干净利落，鼻梁高挺，下颌线比我的人生规划还清晰。网恋没翻车，真好。我忍不住花痴了一下，他也不说话。我刚想开口打破这尴尬的气氛，就瞟到他衣领上有个什么东西，我想顺手替他拿下来，却不想直接抽出了一个吊牌。顾池，我揪着那个还连在衣服上的吊牌，脸色有点奇怪。他侧眸看到我手上的东西是什么之后，忍不住嘴角抽了抽，空气中弥漫着淡淡的尴尬。顾池轻咳了一声，我心想，第1次和你见面要正式点，就临时买了一套新衣服，忘记摘吊牌了。哦，原来如此。我脸色放松了下来，凑近他，给他把吊牌摘了下来，看清吊牌上的 logo， 我只觉得一阵心酸。这件衣服我刚才在服装店男装区看到了，一套下来也就89块钱，我这一套还99呢。我们2个在时代广场逛了好一会儿，
我注意到他眼神频频看向奢侈品柜台，不由得在心里叹了一口气。那一块手表就要10几万，如果我给他买下来，只会引起他的怀疑。可是看他好像挺喜欢的样子，广场内部吃喝玩乐样样俱全。我们2个漫无目的地走，不知不觉的就走到了开在里面的一个店铺中。等我们再反应过来，店主已经走到了我们旁边。欢迎光临！我尬在了原地，顾迟也好不到哪儿去。店主脸上逐渐出现疑惑，我呵呵干笑了2声，打量了一下店铺的布局。哦，正好是个男装店。我试探性地勾了勾他的手指，我送你一套衣服当做见面礼吧。顾迟脸色更紧张了，哪有女生送男生见面礼的？我长长的哎呀一声，冲他挤眉弄眼，你待会看到合适的也买给我吗？听我这么说，他才勉强点了头。顾迟是典型的衣架子，试了好几套不同风格的衣服，都适合。店主也惯会夸人，在我旁边不断的点头。哎呀，小姑娘，你男朋友是真帅啊！我脸微微红了红。顾迟一直在镜子面前，一副不自然的模样。店主叫了他一声：“小伙子，你别只顾着自己欣赏，给你女朋友看一下怎么样呀？”顾迟愣了一下，还是转过了身。我眼睛亮了亮，果然，贵一点的衣服穿在身上和廉价衣服穿出的效果都不一样。多少钱？店主笑了笑，报出一个数，499元。我点了点头，刚想去付钱，顾迟一下就走过来拦住了我。我疑惑看他，他冲着我摇摇头：“嫣嫣，太贵了，499还贵。”我感觉我看顾迟的眼神都带上了一点怜悯。在和他眼神交流几秒以后，他还是垂下了头。他的睫毛又密又长，低垂着，看起来很乖的样子。我打起12分精神，声音坚定有力：“顾迟，这是见面礼，怎么能买便宜的？499说贵吧，确实有一点贵，可是我月薪3000多呢，一套衣服还是买得起的。”他重新抬眼看我，眼神中带着感动。店主扬起公式化微笑：“请问是刷卡还是？”我手探进包里，刚下意识想拿出那张全球限量10张的黑卡，就突然意识到自己的身份。我现在可是月薪3500的酒店前台，黑卡已经露出了一个角。我吓出一身冷汗，拿起一边的手机：“微信吧。”从小店铺出来后，顾迟牵着我的手，一路把我带进了不远处的首饰店。他非常大方地开口：“嫣嫣，你看上了哪个？我给你买。”我感激涕零，大致扫了一眼柜台里的首饰，不是，怎么一个个都那么贵？一眼望过去，全是1万多的，顶顾迟1个多月的工资了。我边走边看，扫视了一圈，也没看到一个低于3000的。没办法，我不好意思地笑了笑，抬头问店员：“那个有没有几百的？”店员刚才还很殷勤，听我这么说，直接脸色变了。他鄙夷地看了我一眼：“没有，我们这里最低几千。”我脸上出现尴尬神色，有点不悦：“你这什么态度啊？”店员气了一声，小声嘟囔：“没钱逛什么首饰店。”顾迟拉了拉我，压低声音：“嫣嫣，你不用考虑价格，喜欢哪个就买。”我看了他一眼：“不行，我们不能那么败家，顶我几个月工资了，不值。”顾迟愣了一下，然后我在他眼中看到心疼的神色。我莫名觉得好笑，他怎么还心疼起我来了？他的工资也没高到哪里去，没办法，没有便宜的。我只能拉着他走了出去。他1步3回头，确认我不买后，他拍了拍我的头，义正言辞：“嫣嫣，等我有钱了，把整个店铺都给你买下来。”我感动看他，虽然知道他是在给我画饼，
不过心意我心领了。走出时代广场，我又一眼看到了那辆豪车，我多看了几秒，扭过头却发现顾驰也在盯着那辆车看，眼里是我看不懂的情绪。他不会是自卑了吧？毕竟哪个男人不想要属于自己的一台车呢？我看看他，再看看那台车，脑子飞速转弯。过了好几秒，我猛地一拍手，这又是哪个大佬的车呀？停在这个位置，跟谁显摆呢？他愣了一下，转头看我，我呵呵笑着，嘴上像机关枪。真的是有地下停车场不停，偏偏停在这个地方，有钱人怎么样啊？那钱不一定怎么来的呢？顾驰脸色变得越来越难看，我对着他眨眨眼，他清了清嗓子：“你不喜欢有钱人，怎么能不喜欢呢？”不过看了下他的神色，我毅然决然决定继续编下去。大部分有钱人都是资本家，就为了自己的利益不顾别人的死活。就比如这台车的主人，我手指着那辆豪车，把车停在这里，不就是想炫耀吗？顾驰，他抿了抿唇，脸色更怪了。难道拍马屁没拍到点上？我眼神逐渐变得狐疑。顾驰摸了摸鼻尖，低低地嗯了一声。确实，有钱人哪有几个好东西啊？他声音越来越低，后面我甚至有点听不见。那就行，看来是拍到点子上了。我环顾了一下四周，我的那辆粉色小电瓶车异常显眼。我重新扭头看他，嘿，你刚才怎么来的呀？顾驰再次呆住，支支吾吾。这人怎么那么呆呀？我看他眼神躲闪的样子，有点后悔问出这个问题。他是不是和我一样开电车来的？我这么直接问出来，一定伤害到他的自尊心了吧？刚准备再说几句话圆过去，顾驰蓦地开了口：“我车好像被偷了。”我一下子就警惕了起来。什么车？他视线挪开又挪回来。黑色电车。我脑袋中回想了一下，刚才我把车停在这里的时候都没看到他的车，那个时候就被偷了。我有点可怜地看着他，那没了车，你以后怎么送外卖呀？电车可是他工作的主要工具呀。顾驰低垂下眼睛，声音很低：“只能再买一辆了，再买一辆要几千块钱，那可是他快1个月的工资了。”心里那股气涌了上来，我摇了摇头，不行。他呆呆看我，我径直抓住他手腕，走到了我那辆小电车旁。走，这附近正好有警察局，我带你去报警。一听我这话，他立马慌了，伸出另一只手抓住我胳膊。不用报警。我疑惑看他，你车被偷了，你都不报警？他抿着唇摇摇头，眼神躲闪，反正我那辆车也破得不行，该换了。哦，那好吧。不过，小偷真的会偷破车吗？我还没想出个答案来，他就再次开了口：“我们去公园坐一会儿。”我点点头，他唇角勾了勾，跨上我的电车前座：“走，我带你过去。”我脸微微红了下，上了后座，确认我坐好之后，他拧动车把。我刚想顺势抱住他的腰，车子就一个倾斜，我吓了一跳，差点被掉了下去。他不好意思地笑了笑：“抱歉，刚启动没开稳。”我摇了摇头表示没关系，小心翼翼地抱住他的腰。他明显愣了一下，车子再次启动。我刚想把头靠在他的背上，又差点被甩了下去。他用脚支撑住地面。电车还没学太会，原来是这样啊！我呼出一口气，又突然想起来什么，抬头疑惑看他：“你不是外卖员吗？每天骑电车的？”他顺势点点头：“我确实是外卖员，可是我之前是餐厅刷盘子的，最近才转行做外卖，新学电车没多久。”我若有所思地点点头。他一路歪歪扭扭把我带到最近的一个公园。停车的那一刻，
他长长的松了口气。一路上，我脸色都吓白了，颤颤巍巍的下来，感觉腿都是软的。不过看他比我还紧张的样子，我还是强撑着扯出笑容。他把电车停好，左顾右看，然后叫我先坐在长椅上。他径直朝着对面的奶茶店走去。他回来的时候，手上拿了一杯柠檬水和一杯杨枝甘露，把杨枝甘露递给我，他自己喝了柠檬水。我有点不好意思，他那么省钱的人，给我买了杯10几块钱的奶茶，给他自己买了最便宜的，顿时满心感动。我只觉得和他网恋没练错，看他没有车。分别的时候，我说要送他回家，他脸色一变，忙摆手拒绝。我刚想说什么，他咳了一声。我坐公交车回去。哎呀，公交车多拥挤，我还想再劝劝他。他抿了抿唇，你的电车快没电了。我立马禁言，比划了一下拉拉链的动作。他忍着笑，拍了拍我的发顶，看他刚消失在拐角，我下一秒就歪歪扭扭骑着电车去到了时代广场那边。那辆布加迪已经被开走了，电车实在是开不来。我给司机打了个电话，让他来接我。至于电车，他自然有办法替我搞回去，毕竟以后再和顾池见面还是用得到的。在回去的路上，我随意刷着手机，无意间看到顾家收购了一家珠宝店。我点进去看，发现被收购的店铺就是刚才我和顾池去的那家。一回到家，我就换下了身上那套99块钱的衣服，看到那个内搭已经有点起球，我啧啧了2声，递给旁边的管家。他做事就要丢掉，我忙拦住他，别扔，我以后还穿。管家不过看我面无表情，他还是半疑半信地收了起来，准备拿给阿姨干洗。那几天我过的那叫一个胆战心惊，和他打视频电话的时候，我都得找一面纯白色的墙当背景。不过还好一直没被他发现。直到某天我正在和好闺蜜于芊芊逛街的时候，收到了顾池的消息。顾池，嫣嫣，我刚才去星际酒店，怎么没在前台看到你？星际酒店就是我口中工作的地方。嘴里的水差点没被喷出来，我一下子就慌了，总不能给他说星际酒店是我家旗下的吧？于芊芊看我心不在焉的模样，伸手在我面前晃了晃。我反应过来，打字给他回复，我已经辞职了。顾池很快给我回复一个问号。我按住语音条，想到了一个绝佳的理由。哎呀，星际酒店给我们的工资好低，1个月就3000多。我准备去隔壁家，隔壁家酒店是青池酒店，工资确实比星际酒店要高点。顾池没再回复，我怕他继续追问下去，主动问他，你去星际酒店干嘛呀？这是一家5星级酒店，一般人进去根本消不起那个费。他默了默，我去给有钱人送外卖，我富人还点外卖吃的，我这么多年着实没怎么见过。他们在酒店都直接包间吃山珍海味，不过我也没有过多怀疑，万一有人就是喜欢外卖那个味儿呢？顾池直接一个视频电话给我甩了过来，我吓了一跳，手机都差点没拿稳。如果让他知道我现在在逛珠宝店，那我不就暴露了？不过看着他的名字在屏幕上那么显眼，我还是咬咬牙摁了挂断。他发来一个伤心的表情包，我青池酒店上班时间不让玩手机。他没再说话。于芊芊瞄了一眼我的屏幕，看到顾池的名字愣了一下。我正跟顾池聊天，于芊芊皱着眉嘶了一声。我看他眼神中带着点迷茫。你有没有觉得这个名字好熟悉？我好像在哪里见过。我仔细想了想，是有一点点熟悉，可是很快我就把这个想法抛诸脑后。
拉了拉还在努力回想这个名字的于芊芊，我笑着开口：世界上我们感觉熟悉的名字多了去了，没什么特殊的。他听我这么说，若有所思的点点头。我们继续逛店，没一会儿，顾迟又给我发来了消息：嫣嫣，青池酒店前台也没看到你啊。我整个人都是懵的，这要怎么跟他解释？正当我绞尽脑汁的时候，他又发来了一条消息：你是不是也觉得这个酒店工资低？哦，对，我回复了他一个点赞的表情。他怪会自己发挥的，我非常满意。不过有一说一，这个街逛得我真是心惊胆战，我颤颤巍巍。于芊芊看我不对劲，拍了我一下，我立马反应过来：芊芊，咱们回家去吧。她脸上出现疑惑的神情，怎么回事？以前逛街不都是你拉着我硬逛吗？今天这才不到1个小时。我点点头，我是喜欢逛街，可是我更怕逛街时候碰到顾迟啊。那天我给顾迟买了一块几万块钱的手表，手表上面没有 logo， 大不了到时候我就骗他说是几十块钱买的就好了。他一个小小外卖员，应该也认不出来。可是当我把手表给他的时候，还是看到他愣了一下，然后他把手从身后抽出来，也递给了我一个小盒子。我接过后，他犹豫着看我，脸色有点不自然。嫣嫣，你是不是做什么犯法的事了？我立马反驳：你怎么会这么想？他微微皱眉，看看手里的手表，又看看我，有点欲言又止。这块手表你花多少钱买的？我心里一个咯噔，不会是认出来了吧？我躲闪了一下视线，说话都有点心虚。几时？他长长吐出一口气，嘀嘀咕咕：原来是高仿啊！我浑身吓出一身冷汗，打开他给我那个小首饰盒，看到里面的那条项链，我人没了。那条项链，据我所知，售价100多万，而且我家里有一条一模一样的。我眼神逐渐变得狐疑，微微有点警惕地看他：你做犯法的事了？他不好意思地笑了笑，这条项链也是高仿，就1000多块钱，正当手段得来的，那就好。我真怕他有一天会为了钱误入歧途，有那么一瞬间，甚至想和他坦白自己的身份。可是我刚一扭头，就看到他在盯着旁边一台豪车看。算了，不说了，我说了只会徒增他的自卑心理。他长了一张清冷金贵的脸，可惜没有过硬的背景，只是一个外卖员。顾迟，他低头看我，用眼神询问。我眨眨眼睛：你住在哪儿啊？他浑身瞬间绷紧，支支吾吾半天，都说不出一句完整的话来。我疑惑看他，他有点心虚地看我一眼。在御景别墅区，他声音拉长，我心里一个咯噔。在那里住着的人非富即贵。我眼神逐渐变得狐疑，他闭了闭眼。在御景别墅区附近的居民楼，那附近有居民楼吗？我仔细想了一下，脑子中也没想出一个答案来。我提出想去那里看看，他喉结滚动，恐怕不太行。那里房子很小，我家在8楼，没电梯，全靠爬楼梯。行吧，我还是不去了。就凭我这体格，别说爬8楼了，能顺利到4楼5楼都不错了。我思忖几秒，我骑电动车送你回家吧。他愣了一下，僵笑着摇头。我有点不悦，可是转而一想，他可能是自尊心作祟，不想让我看到他住的地方有多破，也瞬间理解了。我和顾迟打了辆出租车，准备去玩会儿。中途司机去上了个厕所，狭窄的空间内，他的呼吸声我听得一清二楚。耐心地等了1分钟，司机还没有回来。顾迟东张西望，看看外面，又把视线对准我。我被他盯得有点不好意思。他视线慢慢下移，落在我的唇上，我心里一个咯噔。
竟然有点不好意思起来，耳根子都开始发烫。他慢慢凑近我，俯过身，轻轻捧住我脸，强制性的让我对上他的视线。我看着他的眼睛，脸如火烧。他勾了勾唇，耳尖也微微发红，但是下一秒俯身将嘴唇印在了我的上面。那一瞬间，我脑袋嗡的一声，仿佛忘记了思考，眼睛睁得大大的。他忍不住轻笑一声，上扬着嘴角，眼中尽是柔情蜜意。闭上眼睛，乖乖。我呆呆的听他话，闭上眼，他也乖乖闭上眼睛和我接吻。狭仄的车间内，空气气温逐渐上升。他慢慢地掌握了主动权，将我按倒在了车座上面，难舍难分。不知道过了多久，前门那儿传来一点声响，我脑中响铃大作，猛地推开他。我没控制好力度，他的头磕到了车顶，忍不住闷哼了一声。他眼睛中波光潋滟，还带着微微猩红。疼！我慌忙错开视线，心里咚咚直跳。司机拉开车门上来，在后视镜中看了看我，又看看顾驰，一切尽在不言中。我清了清嗓子，没再看他，转头看着窗外飞快倒退的风景，颊边的热度迟迟下不去。在车窗倒影里，我看到顾驰暴毙看着我，眼角带着笑意。我眼神躲闪都没处躲，旁边的手机叮咚一声，我忙拿起看，是我妈给我发的微信信息：裴嫣，你谈恋爱了。卧槽，她怎么会发现的？若她知道了顾驰的情况，会不会让我俩分手？我顿时心慌，但还是硬着头皮回复。没想到我妈直接给我打了一个电话过来，我手一抖，捏紧手机。我现在不确定他在哪个地方，担心不小心露馅，就只接听了语音，然后把手机接到了耳边，有点心虚地垂下眼睑。喂，妈。我声音小小的，我妈和我默契度100%，也在电话那头压低了声音，但是还是丝毫掩饰不住她话中的激动。谈恋爱了？男朋友长得怎么样？帅不帅？家里是哪儿的？巴拉巴拉问一大堆。我无奈的笑笑，一一回复：长得挺帅的，又高又瘦。家里是的。我妈长长的哦了一声，接着发问：男朋友做什么工作的呀？有时间带回家给爸妈看看哟。我呼吸滞了一下，声音更小了。他是外卖员。电话那头的我妈也沉默了，弄得我更紧张了。手心里都沁出了汗，空气安静的过分。过了足足10几秒，我妈笑了一声：外卖员好啊，挺能吃苦耐劳的。她这是实在不知道夸什么了是吗？我妈语气变得轻松：嫣，有时间把男朋友带回家看看呀。竟然不反对，我挺意外的，同时还松了一口气。我弯了弯唇角：好。几天后，我和我爸在自家酒店谈成了一项合作。刚出了包间，我就远远地看到了正等在电梯门口的顾驰。他穿一身西装，低头看手机。卧槽！我立马转身，用我爸的身子挡住我，看不见我，看不见我，看不见我。我爸奇怪得很，把我拽了出来。嫣，你这是干嘛呢？不是，爹。您能小点声音吗？我心如死水，抬头看向电梯口的方向，然后一眼对上了顾驰的视线。我爸拍了我一下，我人都没了。顾驰还在看着我，我爸也注意到了。他刚想说什么，我就先一步开了口：爸，我看到我朋友了，去跟他打个招呼。我爸原先准备说出口的话吞了回去，点了点头。我松开我爸手臂，冲着顾驰走了过去。电梯门开了，顾驰都没有进去，反而是也朝着我走过来。哟，双向奔赴，我心里反而平静下来，直到走到了他面前。双双沉默，我爸在远处观望着我们。我微微叹了一口气，顾驰却先一步开了口：
他脸色奇怪，你怎么在这里？他话说的隐晦，眼神却看看我又看看我爸。哦莫，有误会了。我扭头看了我爸一眼，又重新看向他。他是我们酒店老板，老板谈合作。我刚才进去包间给他们送东西，没再继续说下去，也不知道他到底懂了没有，只是点点头。顾迟，你不是离职了吗？空气凝结一瞬，我脸上的笑也僵住，忘了这一码事了。我安静了几秒，我还是觉得这里的待遇好，在这里干的时间长了，还是决定回到这里。话音刚落，我真的怕他再问下去，接着问他，你怎么会出现在这里呀？他刚缓和下来的神色一僵，机械性的扭头，嗓音渐小，送外卖。我上下打量他，穿一身西装，送外卖，我怎么那么不信呢？他像是知道我在想什么似的，不好意思地咳了一下。我本来想着是送完外卖就和一个同事去办事，话音刚落，旁边的楼梯口那儿拐出一个男人，和顾迟差不多身高体重，也穿着一身西装，只是看起来很时髦，有点痞痞的样子。只不过他人有点呆，看看顾迟，什么外卖？顾迟，他一把拉过那个男人，轻咳一声，嗓音都不自觉提高，你忘了我刚送完外卖？男人脸色更懵逼了，顾迟一副咬牙切齿的模样，你又暂时性失忆了？忘了你也刚送完外卖下来，我们现在准备去公司总部办事。男人沉默了几秒，然后长长的呀了一声，你看我这脑子，刚送外卖下来就忘了这门事了。顾迟松了一口气，拍拍他的肩膀，我点点头，原来是这样啊。心里刚浮现出的一点怀疑消失得无影无踪。我看着他进了电梯，电梯门缓缓关上，我也长长松出一口气，装的真的太累了。我重新回到我爸面前，我爸站在原地嘀嘀咕咕，你这个朋友，我看着那么熟悉，好像是顾家那个小伙子。我看他一眼，不是，他就是一个外卖员，怎么可能是顾家掌权人？于芊芊约我去酒吧，他醉酒后神色迷离看我，给我看看你那个外卖员男朋友照片，看他到底哪儿吸引你了？你条件那么好，找个什么样的不行，非要找个外卖员？他又吞下去一口酒，裴嫣，有你在，王宝钏恋爱脑都得排在第2位。我被他说的有点不好意思，但是还是打开手机给他看我俩合照。他眯眼看照片，眼神都清醒了几分。酒吧里很嘈杂，他声音提高，你告诉我他是外卖员？我没有否认，是他呀，就他，是顾迟。于芊芊眼神逐渐变得奇怪，一脸看神经病的眼神看我。我眨眨眼睛，真的是他。他弹了一下我的脑瓜，打了一个酒嗝。你笨吗？谈个恋爱脑子弹没了？你看不出来他身上那套西装最低10几万定制的？你告诉我说他是外卖员。我愣了一下，猛地低头看照片，那套西装布料质地都不像便宜的样子。再想起他这段时间频繁出现在酒店，我脸色逐渐难看，脑子中不自觉开始怀疑，他不会是经受不住金钱诱惑，被哪个富婆包养了吧？住得起5星级酒店的人，哪有那么多人点外卖那种垃圾食品呢？那么多漏洞。我之前丝毫没有怀疑过他，可是就这么下结论，未免也不太好。我切到微信，把合照发给他。你这套衣服多少钱啊？顾迟很快回复，不贵，几百块钱。我没有说话，或许本来我还会相信，可是于芊芊大学时候学的是服装设计专业，是什么布料她一眼便知。毕业几年以来，她从未看走过眼。于芊芊拿了一块点心，喂到我嘴边，我咬进嘴里，味同嚼蜡。我原本以为她不会骗我的，
可是现在他却像没事人似的，说他的这身衣服只有几百块。我又默默观察了他2个月，看他没有做出什么更异常的举动，慢慢也放下了警惕。或许真的只是我想多了呢，或许那身衣服只是高仿的呢，或许于芊芊看错眼了一次呢。心里刚放松还没几天，我在和于芊芊逛品牌店的时候，她拉了我一下，我转头看了她一眼。咋啦？她眼神示意了一下，我顺着她视线看过去，却看到了不远处的顾迟。他正在柜台边仔仔细细地挑选首饰，因为外形优越，他引发频频侧目。于芊芊啧啧了2声，打趣我：“哎呀，这是不是在给你挑礼物呢呀？”我却在看到他的时候，嘴边的笑慢慢拉了下来，因为那个专柜的首饰都是10几万打底的，他一个外卖员怎么可能有那么多钱？于芊芊看我状态不对劲，看清楚旁边的 logo， 他也认真起来了。我也没了要继续逛的心思，看着他买下一条项链以后，默默跟上了他。他出门后径直坐上了一辆黑色的车，那辆车我认出来了，是那台布加迪，我和他第一次见面看到的那台车。于芊芊始终陪在我的旁边，也没有说话。我还想对他心存希望，可是直到我们一路跟他跟到了青池酒店门口，他下了车，在那边等人。过了没几分钟，一个穿着妖艳的女生出来，笑着把手臂搭在他的肩膀上，而顾迟没有躲开，还拿出了首饰盒，把刚才买下的项链送给他。女生接过，笑得热烈。我远远地看着他们谈笑风生，看着顾迟嘴边带笑，微微慵懒地靠在车身，最后和他一起进了酒店。在看不到他们身影的那一刻，我瞬间眼睛泛酸，难受得很。我暗暗吐出了好几口气，眨眨眼，勉强压下那股色意，然后故作镇定地拿出手机给他发信息：“顾迟，你在干嘛呢？”他同往常一样回复得很快：“在工作。”我终于忍不住嗤笑出声，同时眼前模糊。于芊芊默默拿出纸巾替我擦掉眼泪。我打字回复：“顾迟，我们分手吧。”我提分手的那天，顾迟像疯了一样，失去了情绪管理，给我发信息，我不回，他就直接在酒店门口堵着我。我刚出酒店大门，胳膊就被拉住，他攥得我有些疼。我愣怔一下，转头对上了他的视线，他眼眶红着，咬牙切齿：“你总要告诉我为什么分手。”我冷眼看他，想把我的手抽出来，奈何力气不及他，我登时眼就红了。“你放开我！”他静静看着我，一动不动。想起之前我和他相处的点滴，我忍不住眼前模糊，用了更大的力气要抽出自己的手。他手背上的青筋微微凸起，终于控制不住，一把把我拉进他的怀里。我呼吸急促，推他根本就推不动。他声音压得很低，另一只手死死按着我的后背，像是要把我揉进他身体里面似的，整个人禁锢着我。我忍不住哭出声，他也不在意形象了，径直拉着我又进了酒店，开了一间房。那晚他的动作不及往常温柔，恰恰相反，他全程眼眶猩红，盯着我的眼睛。我闭上眼，偏过头，不愿意看他，也没反抗。第二天，我一大早就离开了。刚出了酒店房间，我就把他所有联系方式拉黑删除，然后给于芊芊打电话，叫她陪我去酒吧。本想借酒浇愁，没想到我一看到那些鸡尾酒，就忍不住一阵反胃。于芊芊啧了一声，把自己酒杯中的酒液一饮而尽。“你呀，失个恋而已，至于吗？”我趴在桌子上面，恹恹的，提不起一点精神，也哭不出来。我像是没了灵魂的提线木偶。“你喝吧，我就陪着你。”
于芊芊嫌弃看我，只能伤心一天。明天你必须给我开始好好生活。谁还没被渣男骗过呢？不值得为他们那种人伤心。达官贵人公子哥多着呢，哪个不比他有钱啊？长得帅的多着呢。我笑出了声，比了个 OK 的手势。可是说的容易，那天晚上我睡得很早，第二天早上醒来还是恹恹的，坐在了餐桌上。我看到那杯牛奶也有点反胃，我更难受了。失个恋而已，怎么什么都吃不下去了？我一会儿笑一会儿哭的，强撑着那股恶心感，喝了一口牛奶，却忍不住冲到了卫生间，开始狂吐。我妈从外面走过来，替我拍着背，不说话。在我终于吐好以后，她让我漱漱口，抱住了我，委屈全都涌了上来。我放声大哭，大哭后我才感觉好了一点，可是还是看到什么油腻的就想吐。去网上搜了一下，各种各样的言论铺天盖地的砸过来，我看着也越来越慌。终于在分手第3天，我忍不住去附近药店买了验孕棒。等了一小会儿，我心急如焚，却在看到2条杠的时候，莫名平静了下来。我呆呆地拿着它，都忘记了作何反应。刚分手却怀孕了，我把这个消息告诉了于芊芊，她也震惊至极。经过了2天的心理挣扎，还是准备把这个孩子留下来。孩子是无辜的，可是过了还没2天，我妈就给我安排了一场豪门相亲。她只对我说，对方是顾家未来掌权人，顾家唯一的儿子，追求的就是一个门当户对。裴家家大业大，光在国内就有10几家分公司，资产上百亿，而我是裴家唯一千金。毫不夸张地说，全国只有极少数人能和我家门当户对，顾家就是其中一个。他家和我家不相上下，既是合作伙伴，又是竞争对手，2家联姻必然对双方都有益。即使如此，我也没有任何心情去见。可是看到我妈脸上对我的担忧，还是默默闭了嘴。我知道她就是看我失恋以后状态不对劲，才想出这个下策，就是给我介绍一个新的男人，让他帮我走出来。如果我不去见，他只会更担心我的状态。我叹了一口气，算了，去见就去见吧，大不了最后我就说不适合。如果实在能聊下来，我就把我怀孕的事情告诉他，选择权在他。我跟着我妈，按照约定好的时间来到星际酒店。他说这个对象是顾家未来掌权人，顾家和我家既是合作伙伴，又是竞争对手，还说人长得又帅又高。我本没抱太大期待，可是在看到那人是顾迟的时候，直接愣住了。远远的，他也抬头望过来，对上我视线的那一瞬间，沉默了。我们隔空望着彼此，双方父母一脸姨母笑，小声嘀咕什么。震惊过后，紧接着就是无奈和委屈，还夹杂着气愤。我妈轻推了我一下，让我坐她正对面去。我走她面前，冷笑一声，伸出右手：“你好啊，顾家小少爷。”她安安静静地看着我，半晌，起身握住我的手：“你好，裴家大小姐。”我轻嗤了一声，想把手抽出来，结果被她紧紧抓住，动弹不了一点。我皱了皱眉，准备使出力气，没想到她直接松了手。由于惯性，我蓦地向后倒了一步，她又想来接我，我终于忍不住，我直接甩开她的手，那股憋着的气也上来了。顾迟，你不是说你是外卖员吗？能就这么骗我几个月？你挺厉害呀。他脸色变了又变，眼睫毛颤了颤。我以为你是酒店前台，怕你知道我身份后会和我分手。好巧，我也是。他转而有点委屈的样子。而且，你不是也骗我呢吗？确实，当初奔现前，
还是我先骗他说我是酒店前台的？我有点心虚地躲开了视线，声音渐小：我那不是怕你自卑吗？话音刚落，我俩对视了一眼，不约而同地笑出声。刚弯了下唇角，我脑子中就浮现那天他和那个女人见面的画面，立马又冷下脸来。他微不可察地叹了一口气，拉着我坐在他旁边，我背挺得直直的，气势不能输。他凑近我，认真地看着我的眉眼。嫣嫣，所以分手理由是什么？他还好意思问。我气得全身毛都炸了起来，手抖着从手机里找到那个我拍下的证据。图片上，女人正把手搭在他的肩上。他看到那张图片的那一秒，忍不住笑了。他右手半握拳抵在嘴边，笑眼看我，还笑。我更委屈了，撇了一下嘴，收起手机，不想再理他了。他轻咳一声，认真了起来。图片上这个女人算是我姐，那天她生日。屁，当我不知道呢。顾家就他一个儿子，去哪儿弄出一个姐来？真不愧在一起过那么久。我什么表情，他就能猜出我想的什么。我爸妈认的干女儿，而且早就结婚了。干女儿反应过来后，我脸上浮现出尴尬。我当初怎么就没有问清楚他呢？他笑得更欢了，看了一眼远远观望的两家父母，凑我跟前来。你吃醋了？我别过头，闷闷地回答他。没有。他满脸都洋溢着愉悦，在桌下拉住我的手，我挣脱不出来，抬头瞪了他一眼，他反而还对我挑了下眉毛。我深吸一口气，低声警告他放开我。他置若罔闻，和不和好？除非和好，不然我不放开。我忍不住白了他一眼，算了，任他拉着吧。他在旁边等着我的回应，看我还是一副气鼓鼓的样子，微啧了一声，气性那么大？气？我瞥他一眼，是啊，我气性大，怎么了？不怎么。他笑出声，另一只手宠溺地揉揉我头发，还能怎么办？宠着呗。他这么说，我再大的气都撒不出来了，白了他一眼。你装的还挺像，我之前还在怀疑你怎么就那么频繁出入酒店，我还以为你被富婆包养。顾迟嘴角抽了抽，忍不住弹了一下我的脑瓜。想什么呢你？我每次都是去谈合作，还刻意避着你。他停顿了一秒，后来你告诉我说去隔壁酒店任职，我还专门去吩咐经理给你发工资，结果经理告诉我说酒店没你这个人。我没看他，脸悄咪咪红了。那我本来也不知道他就是顾家掌权人啊，之前他和我表白的时候也没告诉我。就在我不知道怎么开口的时候，服务员进来接连给我们上了菜品，我却在看到那些食物的时候忍不住干呕了一下。等我再抬起头，就看到我爸妈狐疑的视线和顾迟担忧的眼神。顾迟替我顺着杯，眉宇微蹙。怎么了？胃里不舒服？不是。我摆摆手，幽怨地看了他一眼。怀孕而已。我和顾迟并排坐在一起，我爸妈还有他爸妈坐在我们对面，死死地盯着我们两个，脸上的表情一个比一个认真。我偷偷看了顾迟一眼，发现他也紧张得很。第一个开口的是我妈，她猛地一拍桌子：你把那个外卖员电话给我。啥意思呀？绿了你，把你肚子搞大就跑了，我非把他揪出来不可，这对顾迟也不公平啊！我更瑟瑟发抖了，不知道怎么和他们开口说顾迟就是我那个网恋男友。我妈盯着我，眼里尽是怒气。顾迟深呼吸了好几次，最终还是开了口：阿姨，我就是嫣嫣口中那个外卖员。我爸妈，他爸妈，我们两个把前因后果都一一告诉他们，他们更沉默了。我和顾迟心惊胆战好半天。我爸长长叹了一口气，我就说上次在酒店看到他就觉得像顾家那小子，看嘛，我没看错。我尴尬地笑了笑，
没有再否认。双方父母又沉默了一瞬，开始商讨结婚事宜。愣在旁边的我和顾迟，在双方父母的安排下，3周后就举行婚礼。趁着我还没显怀，又赶着去拍了婚纱照。我弱弱开口：“爸妈，这也太快了吧！”我妈瞥我一眼，又看看我肚子，阴阳怪气：“这能拖得起？好吧，确实不能。”我闭嘴不语，他们安排什么我就做什么。顾迟也是如此，我们就这么稀里糊涂的扯了证，把婚礼给办了。直到新婚夜，我坐在床上还是懵的。顾迟在一旁笑看着我：“小前台，你还没反应过来？”“是啊。”我哭丧个脸。短短不到1个月的时间，我就从妙龄少女成为了已婚人士。他嘴边弧度更深，一把把我揽进他的怀里：“没事，结了婚也是少女。”顿了顿，以后成为了妈妈也是少女。我笑嗔他一眼，感动没3秒。突然想起那台布加迪，是我以前一直梦想拥有的，全球限量1台，我却没抢到。顾迟，他嗓音宠溺：“干嘛？”我张嘴，叉着腰，还没开口呢。顾迟已经看透了我的想法，变戏法似的把车钥匙给我：“车子给你。”顿了顿，他俯身亲了我一下，眼中尽是笑意：“我也给你。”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故事。大家有什么想说的、想吐槽的，欢迎在下方评论交流。也更希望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故事内容。